Thank you.
是美神，马口美神是
奸臣文宗罪随大王，我等罪随大王。唱片的赴越国圣帝称王，全掌内朕舍弃存亡，全掌内人。这是上千一席，不为何？勾践，你放了出来去支持我。勾践，不该吧？范大夫在。范老，你亲日指点美人。是。勾践，你放了你养马去偷我。勾践，不该吧？勾践，你放了长恨去休我。勾践，不为何？
气候你我后王，甚是大业，谁是不知夫妻？
Ah!
禀代王，越王勾践遣范蠡为使，进献美女。什么？越王勾践遣范蠡为使，进献美女。勾践有来请我，他怎么敢？给他八个胆儿，鹅蛋那么大的。那些日以前先来的是什么？叫我查你十足的寸步。我有一个诚心之意。这回不同了，乃前往之妹勾践之姑哟。一个老婆婆。不，是个小姑娘，小妞。萝卜虽小长在背上，大王何妨一见呐。范蠡觐见。君高见之命前来上国进献美女。宣。我有留。
这是越国的卖身计呀！你带朕强，哪有什么前王之辈？高天之功，只有越国的计。而龙无色，叫什么玄大王？你道他是哪个？他是美西，是妲己，是褒姒，是骊姬。让开，住口！他就是你范蠡的。来，将范蠡西施拿下了。臣们，大王，大王还没发话呢。大王，山鸟投笼，林远归坎，怎么又叫谭胜呢？孤王几次存亡之后，起身称颂，倘若杀降之福，天下必定非议。哎呀，大王啊，大王早去该选帝孙与关门，谢先灵与宗庙，老臣深知世上叵测之机，一向藏之烟柳。哼，好吃我没，都有梦碎。请大王狙杀范蠡西施，蛇刀快进，我是功败于垂臣，悔之负家。好嘞，在。你从实出来，大王，范蠡尚未婚配，后来家事，虽是他真的是前王之妹，高见之姑。啊，太宰，你几番失约，后事不明。对对对对，范蠡大夫所言不虚呀、啊，大王。美人，孤王要你一一证实。那本不是前王之妹，可见之功。
是范蠡之妻。果真是范大夫之妻好。有劳大人。
人世道，没人品山水增色。依我看呐，是山水且没人生辉。没人，没人因红蹙眉红心。要美人登高望远，这三百里月山，这水尽收眼底，美人不好。都是大人，这是此去赋予谁老君？那虎杀的谁老？一见开心，再也找一条直路将。本王是国王传令，自即日起结果海禁。小姐已经尽力了。哎呀妙啊，好一个一见尽，壮哉壮哉啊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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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炮盔凤盔，水米两身，大王这回一身风寒回去吧。好一个知寒知暖的美人，隐般骨髓腹产，好人，好人儿。偷听了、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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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薄皮有顺风耳。讲，大王刚有创意，越国便来赞助。不，是进贡。进贡什么？神木，建宫殿的神木。此时天之末也，由范大夫亲自押运。哦，范蠡，好，此宴恭送台。是，酒前美人顾惜娘家小辈。你知大王，请送命都送上山子落
见锦是国王对美人的馈赠，爱之不屑。山川在我
我今日高兴，我呀一醉方休，范大夫，你的舌头短啦，走开！你这个小生，我对你真心实意，你就是朝廷母草，你变了，你变了，你变心了！一个帝京的外臣也胆敢闹酒，杀他！老没人了，这延禧国母七成大王结了婚礼，不许因欧氏万两在帝国欧氏范氏明年生辰还加倍奉还。来人，美人，越国是国王的十国，孤王也能坐视不久啊。范大夫原是忠臣，不日实命呢。多谢大王太宰。哎呦，
宋范大夫，宋范大夫下山。口语音色了音色明年还他职责的到国不此计特动不信后宫正是配发长见识短红人之人不足于阴谋，本年朝宋丹心，生吞怨气。我与人真心难安，以臣之见，范大夫休士一封，即西施姑娘入睡，去了伍子胥，发乎大事空城。大夫，范大夫，你看是如何？但凭大王所知。好，西施姑娘，拜托你了，王伯天，官吏严惩，千里远离
婿乃后国之干臣，他是汉生，是个好老头，可他时时刻刻与娘娘作对，莫非这虽是国粹家恨，心事居上受伤，莫说不来后果，后来这荒唐之事。留下一万人马把守三江之口，此事虽有设防，并不猜忌。父王勾践他，区区勾践，我倒是想起旧事一桩。想当年我卧病三月，是他为我好门长愤。太子，你只天子死有日何年？甭说长愤，就是喝一口尿也算是大孝子啦。好了好了，父王，圣人之道，人情而已呀。陛下，齐桓公手下佞臣鼠标自宫，以牙碰子，这官不近人情，不逆人性，真是举荐大恶。勾践婉拒忠厚之貌，内藏后浪之心。嘿，这话听着不像太子口气，倒像是伍子胥。可老爷们，
交持弟子忤逆国王，将伍子胥押了杀。来，伍子胥不押自杀。请听老臣语言，大王，我们几次阅兵倾巢而来，前范蠡、后奋忠、勾践居中，那是兵国所定三江口，战船不向，无何兵？国母土走前进，舍弟关瓦工，阅兵到去，宗庙尽毁，林木遭焚，楼台成灰，光远作成这败绝残响之远的一人，你到哪一个？西施人。是乃一介弱女子，你何苦逼迫于是呢？大王，当初谈驾驭焉有塞根，今时看来，非大王驾驭美人，实乃美人驾驭大王。你是什么？大王，敢问相国，美人儿从不问政，既未施一计，又未行一策，谈何驾驭呢？得冲便是驾驭，所以大笔驾驭，大王，请之打起。看这关瓦工，弯月万花，民情相携，何以九尺说理？岂有此理，美人！人啊，小女不能扶皮号，君王不可有其迷呀、啊！大王，杀了美女，要抓那头大骗之物，万事不。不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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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
相婆派姑出赵武安，就是逼我想你。偏偏大王无子嗣，何惧一生？父王，君臣至此无话可说了吧？你责臣去吧。太子，太皇。我没心。
此事何意呀？有生当彻天，有泪当彻泉。老臣死后要亲眼目睹阅兵生活。你杀！
声玛丽月明来啊！Thank you.
Thank you.
想起当年长分，我的我心，是谁引我撤的罪？谁？范蠡。范蠡哪里去了？到西施去了。西施。我在哪里？Thank you.
啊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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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